自制蔬菜喷淋系统，你们看看怎么样？Later， 兄弟们，好消息啊！这款本田的摩托车现在只要4000多就可以拿走啊！这个是什么情况？给你们看一看啊！哦，公里数才跑了1900多公里，21年10月份的车啊。车主是买了放在家里面，然后很长时间没骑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去给他收过来了。现在只要4000多一点，包给你们过户啊！有意向的赶紧来看一下，仅限这1个月的时间啊！看起来成色特别的新啊，像这种电动车，72伏的，现在也只要2000多。他那边还有新的摩托车啊，都可以来看一下。然后还有踏板车，仅限这一辆啊，看看这个成色，电喷的啊。车辆没有任何问题，瞬间感觉我的小踏板不香了，我都想换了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有意向的抓紧时间啊！我现在去半路上修一个3轮车，特别小的那种休闲3轮。Later， 不想到没到这个偏了。这个立管要换了，方向柱变形了。那不得那一天。完犊子了，我拿的这根细了，它原来这根那么粗，而且还长，减震倒是可以用。看来又要拖车了啊！把这个绑到我的小踏板后面，直接拖着走。懒得装回去，装回去也不好骑，还是这样拖好拖，把前轮给它带上去，这样的话就走了。但是下坡有点危险，危险动作请勿模仿啊！就是这个前轮会顶到我的排气筒上面，这样拖着车就得开慢了，非常的慢。但是没办法呀，你不可能推着走，推着走难推得很。终于拖下来了，马上就要到了啊！到了，兄弟们，有惊无险。给它拆下来，看看想办法怎么给它修。大老远的拖到这里面，拖了好几公里啊！我这挡雨板都干烂了，轮胎也磨到了一点，问题不大。又来了2台小型迷你的微根机，这台是汽油的，这台是柴油的，这个是大的，这个是小的，像不像他儿子？特别的小，这个是开沟用的。牛逼！